大家好，我是常州里记者夏志奇。我的身后是临港杯2023年上海企业家徒步大赛，是由上海企业联合会、上海市企业家协会和临港集团共同发起的大赛。共计全市1500名企业家线上报名前来参赛。参赛者们将从临港中心出发，环滴水湖一周，最后回到临港中心。接下来我们将跟进大赛全程，和我们一起加入。临港新片区设立4周年之际，为了展示临港新片区国家战略发展成就、易商影响力和竞争力，展现上海企业家锐意进取的精神，一场大规模的临港杯上海企业家徒步大赛在风景如画的东海之滨滴水湖畔举行。上至18岁青年，下至65岁老人，总共1500名参赛选手将在本次活动中于滴水湖畔徒步12公里，意在放松心情、缓解压力、亲近大自然、改善身体状况。2023年9月23日上午8点，沿喷泉而走。首先映入眼帘的是排列整齐的参赛者队伍，他们身着不同颜色的雨衣，顶着大雨，高举着旗帜，有序地进入比赛场地。途中的各色物资免费发放，穿过3座高大的徒步雕像，来到起点，热血的音乐随之而起。在工作人员的带领下，选手们开始了热身活动。比赛选手告诉我们，他们之所以想参加此次大赛，是因为平时很喜欢户外活动，想通过此次大赛寻找精神层面的转变和累积些户外经验。而如此规模的大赛也离不开幕后人员的辛苦工作。据了解，他们每天6点20到达现场，除了搬运记录各种物资外，还要登记好参赛人员的详细信息，保障水果的新鲜，确保参赛人员能吃到健康的水果，还设计了一些惊喜，为选手们送上礼品与祝福。我们也找到了本次活动的赞助商。此次举办临港杯2023上海企业家徒步大赛，是为临港新片区、沪上企业、企业家之间搭建一个交流共享、合作共赢的平台，也是为了更多企业家走进临港、了解临港、投资临港，开展更多合作和交流，为临港新片区发展注入新的动能。今天因为是我们企业家协会的组织的一次重大的活动，才能够凝聚我们所有企业，特别是在经济下行的形势下，我们如何来提振我们的信心，就通过我们的健步行，其实是进一步来凝结企业家，来发扬我们企业家精神。那么其实我们健步行每年都举办，我们每次都是碰到风雨。我们企业家有一句俗话，叫是风雨之后必有彩虹，这也是体现我们企业家这种精神。大赛已经画上圆满句号，但徒步精神将永远流传于人们心中，将无处安放的欲望放低，放空心灵，去感受自然与和谐的美，这或许便是徒步的意义所在吧。